辅佐林丹，备战这个伦敦奥运会。来自中国本场比赛裁判员孙楠，来自中国发球。这球可惜了啊，手上球啊。好球。哦，漂亮漂亮，我们看林丹的这个防守啊，连续的两次。Ten, five.嗯，这球对方放网确实质量很高啊。这球主要是林丹自己的回球质量不高啊。对方网口呢抢到了这个高点，然后搓。哇，漂亮漂亮啊！我们看林丹，他是利用落点和线路的变化啊，始终呢是在控制和调动对手。哇，好球好球，对方的一个吊球，我们看到林丹上来以后呢反拍啊，勾了一个对角线的小球，非常精彩。最后触球的一刹那啊，手腕叭一抖。哇，假动作。我们看到，因为这个球呢，林丹到位很早，因为一等的话呢，他手上就有很多的变化啊，对方不太好判断。杀上网，再挑对方后场，压头顶区，接杀。那个泰国的选手，世界排名第30位的波萨纳，头顶区啊，直接突击直线。Service over, one all.好球，底线啊，后场林丹呢直接跃起来以后劈杀对角，这球林丹已经在往前等着对方了。
好球，哇，这接杀，反拍的接杀啊！哦，这球可惜了，要求的太高了，这板球。这个愉悦的正拍的接杀啊，就直到时间尽头。好球，好球！这球魏楠啊，反拍的挑球不到位啊，被林丹抓住。这样的话，林丹呢是21-18，拿下了第二局的比赛。